救护车鸣笛闪灯，一边却有活动的歌声，路中不断有跑者经过。违和的场面因为彰化田中马拉松有跑者倒下来了。救护人员正在民宅前面急救，患者穿着黄色上衣，正是田中马拉松的参加者。他坐倒在民宅前面，被发现没了呼吸心跳，赶紧叫119救人，一路 CPR 送医，还是没能救回来。现场评估后是没有心跳，没有脉搏。警员抓你啊，甲我讲，迄个吼，倒伫啊，倒偌久啊？啊，我讲我打开店尔，我去开店的时阵，都还未倒伫啊，可能甲我半点钟。可能因为太热还是怎么样不舒服，然后就在骑楼下什么倒卧在那边。患者是48岁的李姓男子，从台中来参加田中马，跑的是9.7公里的健跑组。他倒卧在赛道8.5公里处原吉路的民宅前面，路过的民众原以为休息，摇晃叫不醒，才发现已经昏迷。虽然已经立冬，但是天气偏热。除了李姓男子的事件之外，田中马还有抽筋、热昏的状况。今天的天气呢是相对比较热一点，所以呢比较多发生的就是抽筋的现象。那大概有一位是有昏倒。对，那也目前是没有什么大碍。主办单位表示，今年田中马有15000人参加，沿途除了官方的补给，还有地方自发性的点心招待，因此被称为最有人情味的马拉松。不幸发生憾事，会协同家属后续处理。TVBS 新闻陈志忠、吴淑平彰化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